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来装一台高露洁的哥哥高露华空调。因为上次我们来这个地方装过一台高露华空调，我都没听过的啊，我是第一次听。这次他好像又买了一台，但是具体什么品牌呢，我们也不知道。他应该还会买高露华。你们已经到了，还是高露华嘛，跟下面那个一样的，这是出租啊，真的够用，也不是我自己用，够用够用。我以为是个男士。高露华不是，我上次拍个视频，他们讲你怎么有点像高露洁，差一个字。但是我跟你讲，它质量还是可以的，质量还是可以的。你要想，你考虑价格问题呢。对对对，一分钱一分货嘛。动力你打出来了。对，它这个可以就装在上面，开，打开来。高露洁的哥哥高露华，这小哥工作服都不一样了。工作服不是破了吗？不是没有的吗？别急，过2天就有了。小哥，打开来。这底下胶带粘起来了。哦，它下面估计底烂掉了。对，它运输过程中可能是把人家包装袋弄断了，这个搞那个，经常能碰到这种事情。咱上次装的那空调还瘪着呢。对呀，正常。马上开干。高露华。但是那个22制冷器，外机28公斤，应该是没有的。刚才拎了一下，有点轻。之前拆开看过，外机是单排的。这是多粗的？10个的，9个的，9个的，6个和9个。空调内机造型看起来还可以，蛮漂亮的。哦，遥控器是这样的，也可以。管子现在爆炸到位了，但是我发现一个问题。它说了松垮的，轻一按，好像固定的不是特别牢。但这上面是混凝土的，用的那个电锤打的，要不然这个打不进去。因为想用那个钉子敲是敲不进去。这遥控器我怎么感觉越看越面熟，好像在哪里见过一样。好多遥控器是通用件，它可能几个厂。你马上装好了不就能用吗？现在这个天还需要开冷风吗？我不是你们那么单吗？小姑娘倒还可以，是不是？没那么单的身体，要冬天的时候真需要。我放在这个就是卫生间里面的，它的卫生间那个顶上的这个浴霸也不好。这空调是定频啊，对，定频家庭用没问题，这没问题，它5级能效，和以前相当于老空调的3级能效，3级能效差不多。空调内机造型还可以，你要不看高露华3个字，还有点像格兰仕的感觉。我买这空调好装，我说这空调好装。上次那台是装在下面的，这台呢就装在这个上面就 OK 了，管子还蛮长的。正常家用的话，这个空调是不会买的，但是出租房用这个空调我觉得还行。上次装过一次，感觉效果还行，感觉。上次我们也要看型号的。尤其你要的价廉物美的空调，它一定要讲究某些型号的这个性能或者什么东西会配的配置的最好。那你这个空调别的型号你买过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反正那我还以为你还有别的说法呢。我不懂。可以。那就是实实在在做。对，我们做的比较真实。马上打支架，这个是141 22，知道吧？3你100，绝对不说80。对。哦，这边有红木材，打深一点。对，小哥这个颜色蛮媚清的啊。环保，知道吗？环保，这个是 R22的。哎，空就行呢。哦，别摇过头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。好。我跟你讲，不管它空调是什么牌子，知道吧？不管它空调造的质量如何，到了我这儿，装出来的效果那都是堪称完美的。只要空调到了我的手里，你就是个8流品牌。到了我这里，我也能让你变成3流甚至2流，啊，1流不敢说。主要是这玩意儿是这个人，技术又好，长得又帅，头发又环保，干活又认真又仔细，无人能挡，无人能敌。这话讲的没毛病，没毛病。小哥，这个线你也包了？包，这不是我正常水准吗？是不错。你到别人那里，只有格力才给你包，到我这里，所有的空调都要享受这个待遇。那是，你甭管什么高露洁还是高露媚的，管他啥媚，只要到我这儿一视同仁，不存在你。虽然我有的时候啊，这个嘴有的时候喜欢说人家空调这好那好，这坏那坏，但是它依旧不影响我给你高品质的安装。你懂不懂什么叫高品质安装？可能估计你都没体验过。低调奢华，知道吧？低调奢华，你奢华啥？你没听过3分质量7分安装？我就是那7分里边的1分。1分。你别打扰我，等会儿我线接错了。哦 ，OK，
完美。完了，开个机看看这空调制热行不行，听听它外机的噪音。空调现在转了，噪音还好吧，就风扇有点的。柳州的，这是广西生产的空调。空调一般上海和广东造的比较多，广西造的还比较少。柳州不螺蛳粉吗？是要多等一会儿，预计要3分钟左右才会出风，它要等外机预热一下。这个空调啊，还是要这样拿过滤网的设计的可以。如果你说要是把空调过滤网设计在上面，就不好拿了，拿了也不好装。这发现空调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好像吹热风这个塑料热胀冷缩响声老嘎嘎嘎的，这塑料可能是生塑料比较硬，热起来了，那它这个老是有干，这塑料的声音，效果行吗，我师傅？可以，有热气就行了。有电压这个关1000瓦的，那还可以啊，那也蛮热的。可以，效果可以。好，老板你看一下，效果行了吧？谢谢。好，那我们就已经打给他了。哦，当然好，行，没事，那我们就走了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，效果呢你们都放心啊，甭管它啥牌子，只要到我手里装出来效果，那指定是完美。这个空调装完了以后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空调可能它那个塑料用的，当然1分钱1分货嘛，但是那个声音也确实有点明显。在这种单身公寓里边，它房屋比较矮的情况下，我觉得那个嘎这个声音还是挺明显的。一开始我还没注意，顾客讲了一下，我才想起来我把它拍摄下来。这个确实有嘎，就是它这个热胀冷缩的这个声音。前期开的这个10分钟到15分钟会有，15分钟以后会好一点，因为它整个热起来了就好一点。一开始热的时候确实会有。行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